其实你可以对我做更大胆的事。你是谁啊？清醒梦境的老板，还是极客飞行的投资人？你凭什么说出现在我的生活里就出现，说消失就消失？ 不回家到我这儿来发什么疯？哎，十月，十月，你喝多了。十月，十月，十月。 我愿意投资极客飞行，无人机事业，我是认真的，好好考虑一下，你会需要我的，帮我好好保管。 想去住就此吧，住无人机事业吧。 果然是我意料之中。那你想一个意料之外的？祝我还活着。你为什么要坐无人机啊？为了纪念一个人，从小是他带着我一起看天空。你呢？为什么想投资极客飞行啊？哦，这个。 可能我看爱情片看太多了，就想试一下跟一些高科技宅女谈恋爱是什么感觉。你说想当我的床头灯，这一次让我当你的指路牌好吗？ 十月，十月，十月。
喝多了。